国民党立委马文君因为涉嫌国造潜舰机密，上个月17号以被告身份赴高检署出庭接受访问，如今又在被周刊爆料，位在埔里的庄园豪宅不仅盖在国有农地，还是违建农舍。斜屋顶设计加上欧洲风格，独栋两层楼房，从空拍画面俯瞰，想从大门进入，还得先经过蜿蜒小径和四周农地，形成强烈对比。这500亿会使予咱南投做50000条的。马文君争议事件频传，周刊爆料1990年马家庄园还只是农地，3年后却变成草坪豪宅，整块地约700平大，依国产署申租国有地计算公式，马家庄园每个月租金仅约6400元，但建物却没有建筑执照，马家疑似为了补齐国有农地租用资格，还以160万买下邻近的297坪农地。没有办法去解释说他让他这一栋豪宅合法的过程，是不是有去动用到，无论是他当埔里镇长，或者是他当了立法委员之后的这些权利？国产署坦言，确实有承租国有农地给马文君，从2002年开始，8年续约一次，目前租约到2027年。针对马家庄园违建使用部分，将询问南投县府，若有违反相关规定且未限期改善，将终止租约。对此，县府也回应，建物在国有土地上无管辖权，为求谨慎起见，将会调阅相关资料。检视确认，我也相信司法会还我清白。马文君则回应周刊是合法承租国有农地，表示建物在1993年就存在，符合国产署82721条款，属于继承建物，会在会诊相关资料对外说明。三选市长徐昌云南投场报道。